我的汉堡，我一口都没吃。不能怪我，你别这样看着我。我有碰到你吗？我有碰到你的汉堡吗？这不就好了？是你自己把汉堡扔在地上的。通过慢慢照亮，熟悉的。你还是先吃一点吧。熬过春秋，逃不过。小黑，不要走啊！如果是你，会不会生气啊？乌云渐渐散了，这里回来几次了？害怕站下去了，被脚还是掉了。你咋被掉了呢？你出来吧。就这样。都要耍气了，啥都别追啦！你公开跑要被背死哈！外婆，我想吃汉堡，你给我做吗？我不做，我看到你家哥哥去包。就是两个面包加个肉，那不干净的呀！这老东西是给。阿姐，那米粉过来加点鱼嘛。你没水？哎，水都不行。好吃气啊！好吃，拜拜。